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Tina 萱萱。上一个视频给大家看了一下我制作的游戏，这一个视频我就来简单的教一下大家怎么弄这个，简单的教一下大家这个游戏怎么制作。如果大家真的对这个软件，这个电脑软件是电脑啊，不是 iPad 也不是手机，是电脑软件感兴趣的话，那你就在电脑上下载这个名字叫做晨光文字游戏制作工具。然后呢，如果我当然这些上面只是给大家简单的教一下，如果大家想喜欢这一个软件的话，就上传，然后就是下载，然后看入门视频。我看了入门视频就会的。好，上一个视频我给大家看了，简单的看了一下我制作的这个游戏，然后这一次我就来简单的教大家怎么制作。这里是第一页啊，就是大家应该看到过第一页，我再调一下镜头。这里是页，看这里就是所有的剧情文字选项，就是选的这些。如果选择了不要，选择了错误的选项的话，就会输重启，就会这个游戏就会重启，就跑到开头了。然后接下来我们这里是一个新开的，这个先看一下啊，这是什么都没有。然后我们来设置一下，上一个是到了第二天，那我们想一下，到了第二天他们就来了。抱歉啊，我渴了，喝了口可乐啊。然后选择，这里是选择场地，这是例会是人物啊，先选择场地。那他们到了第二天去他妈妈的火锅店，就跑到那个客厅啊，这个，然后摁住把他拉到这里。最常用的背景图，这个是最常用的，不要那两个都不怎么常用，然后分到这里，然后选择人物，再摁例会。选择人物，那么他们俩来的嘛，所以说就先把柳柳拉过去，放在这。这里是两个选择，第一个是想走出来的感觉，第二个不是，而是直接就是这样，所以他是走过来的。然后是含笑，放到这里。然后双击，这里可以是，这里是角色名称，你只要打入这里，这个角色名称叫什么名字，它就会保存到这里。那么这里应该就是柳柳，就是我，然后打上字啊，等一下，妈妈，然后是乐乐。我们因为我前面是电脑，所以说打字不怎么好打。我们来了，句号，然后确定，就完成了。然后因为我这里头有一个敬请期待，所以说我要在上面插入，对，又有一张。然后再拉入背景拉进去人物，然后就是妈妈和乐乐，这个是乐乐，放在左边，应该是走出来的感觉。然后是妈妈，我在这里挑选妈妈啊，妈妈在这儿呢，放在右边。然后就是乐乐说话啊，欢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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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一下，这样的。然后就是像这样接着说话。然后我教大家选项，然后选项怎么选呢？看下面有一个文字选项，按一下它，前面两个选项，明白了吧？那我们首先设置一个问题，先这样，然后我们再弄一页，因为想要复制的话再弄一次很麻烦，所以就双击它，又出现一个，然后双击，我们尽量快一点，
装机，这个是问题了。这个小男孩，小男孩是谁？这个小男孩是谁？问一下。然后，文字选项，第一个选项一是，是杰克老师，杰克老师，杰克老师。第二个选项就是乐乐。然后选完项之后，你得弄接下来的剧情了。就是乐乐的选择杰克老师的剧情，然后就是说对不起你输了，就这样，就是像这样的一个图片，然后再摁这个游戏流程，摁这个返回标题画面，这样他输了就知道了。好，今天就是一个简单的介绍，因为录的时间比较长一些。然后呢，如果大家真的很喜欢这个软件，就自己去下载看入门视频，你们就会弄了。